如果我今天瓦斯的这个量太多，那个就代表我的氧气量太少，这个时候其实瓦斯是烧不起来，因为氧气不够。那如果今天我氧气的比例很多，结果瓦斯量不够，它其实也烧不起来。所以每一种可燃性的气体跟氧气的比例啦，要有一个能够燃烧的范围，我们称之燃烧范围。那如果它会爆炸的话呢，我们就会有另外一个范围，称之为爆炸范围。啊，就是表示说我的这个气体跟氧气的浓度要在这个范围之内，我才有机会引燃它或是发生爆炸。对，哦，所以氧气太少或者是可燃气体太少，它其实都不会爆炸。我们的汽油也是类似的情况，你汽油要它炸成那个样子，那你汽油一定要先泄漏。那这个挥发气体呢，就像刚刚讲的，你要跟氧气已经到达一个特定的比例之后，它才会出现我们大家看到那种哇烧起来然后大爆炸。